OK，欢迎大家回来聊色用记，又是我贤者叔。今天呢，同样的又是让我们来介绍一个新的这个 Voxer 软件，Voxer Art 的软件。同样的，跟上一期我们有介绍过的那个 Voxer 呢，是类似啦。OK，所以这个呢是叫做Magical Voxer。OK，同样的，它也是属于这个叫做 Voxer Art，就是我们所谓的 Volumetric Pixel 的一种软件。OK，同样这边也是一样，也是免费的一个软件。但是呢，它会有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说它只是support for Windows versions 和 Mac versions 而已。所以至于好像 iPad iOS 那些还是 Android 那些就是机呢是没办法用啦。OK， 所以这个的都是 for 就是 Windows 和 Mac 用而已啦。主要是因为它在功能上它会比较丰富，和效果上它会比较强化一点点。那么现在呢，我们就废话不多说，我们先进来这个软件，叫做Magical Voxer 的软件。Before 我们开始介绍大家这个软件之前呢，我们先希望大家呢就是点赞、按 like 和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s，多点开小铃铛啦，以后有什么新的一些知识呢，我们都会分享给大家知道了。OK， 基本的操作呢，也就是说跟上一期我们介绍的那个软件呢，就是有一点类似啦。OK， 也就讲说。你们 right click，OK， 你们可以看到说它是这样子 ，OK， 只是说有稍微不同的呢，就是之前那个 versions 呢，之前的那个软件呢，它是用你的 mouse 是达成 orbit 啦，但是在这一边呢，你们可以看到说现在呢，我的操控模式呢其实是 right click， 它就做到这个 orbit， 那么你的 mouse button 呢其实是变成 pen，OK， 就是这样子，而至于 scroll 呢，其实还是一样啦，就是 zoom in zoom out 这样子。OK， 好，首先呢，我先讲我的一个个人体验呢，基本上呢，我会觉得说这个软件呢，它会比较 powerful 一点点 ，OK， 怎么说呢？其实可能大家会看到说它的这个整体的 interface 呢，会比较复杂。如果说 compare 跟上一个那个 GoVex 的软件的话 ，OK。所以呢，这边呢，你们可以看到说，它在修改它的那个我们叫做 workspace 的时候呢，它会相对的它会比较自由，给我们可以直接通过这样子输入，那么我的这个空间呢，就会立刻就是弄出来，可以在里面就是喷我们所要的那个东西了。OK， 当然如果说我觉得它太大了 ，OK， 我想要立刻收缩的话，其实我可以按这个呢，就是收缩回去的话。OK， 除此之外呢，这边基本的用法呢跟上一个软件是类似，只不过呢这边它有它好的地方呢，就是你们可以看到说它旁边呢有这些我们所谓的 templates，OK， 所以大家呢可以先如果说还不懂得怎样去做的话，那么可以通过这边呢去去打开，可以看到说它已经有方便一些就是example 给我们去看一看啦。OK， 那么至少说大家可以就是先通过这个方式去摸索了哈。OK， 好，我们换回来这个原本的这个 cursor。OK， so 基本用法类似 ，OK， 也是有 palette，也是有那些 brush。OK， so 这个我们就不去多说了。OK， 比方说 attach 呢，其实就是画上去咯。那么 erase 呢，就是洗掉了哈。OK， 然后 paint 呢，就是上色的意思啦。So， 我这边呢，先不去讲回那个基础的用法啦，因为这个跟上一期的东西是类似。OK， 我们稍微讲一点点，就是说跟上一个软件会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OK， 其实我个人呢会比较喜欢这个的原因，就是因为它会相对的比较方便，在某一方面呢会方便很多。所以，比如说 ，OK，let's say， 现在我在做一点点修改，比方说，我将这个东西呢，就是拿掉，类似这样的一种东西，然后我们稍微做了一点点修改。那么，可能大家可以留意到的就是说，这个形状呢，它其实呢，它是我们叫做 symmetrical 的，就想说，会所谓的对称 ，OK， 左右对称或是前后对称这样子的。那么如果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我修改了这个地方的时候，我也想将那个同样的东西呢，就是放在这边和它的这边后门的话，那么其实呢，它在这一方面呢，它会相对的方便很多。就比方说有这个 mirror， 所以我们可以就是按 mirror 一下，比方说可能按 X，OK， 它就会 mirror 这样子。
那么我也可以在 mirror 这个 Y， 它前面就会和后面就会有了 ，OK， 所以相对的方便很多啦。还有包括这些好像 scale 啊、loops 啊，还有就是 rotate 啊这样的东西的话，其实呢它算是蛮方便的，所以可能我们这边可以 try 看 ，let's say 我们像可能我将这个地方，let's say 我们 rotate 90度 ，OK， 大家可以看到说它可以直接这样子转的。所以这个就是它方便的地方了哈，有几个东西都是很方便啦。OK， 还有 diagonal 的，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说有类似这样的东西，可以看到说它是斜角的，就是 symmetry 哦。所以这个也是其中一个方便我们去做的东西。所以这些是其中几样啦，我觉得是不错的东西。OK， 那么还有一样东西呢，就是可能在这边如果说大家都是习惯于用 3D 软件的小伙伴们的话呢，可能会知道的一样东西，就是最关键的就是 rendering。OK， 上一个软件呢，它所没有的呢，它其实是在 render 那个地方呢，它是要通过 rendering 之后才能看得到。但是在这边呢，你们可以换成这个 render 之后呢，你们可以看到说它会立刻的就是给你们看到说有那种我们叫做 rendering 的效果啦，就是 3D 有那些光影啊，那些 rendering 的效果。所以我们也可以透过这个地方呢来修改我们的光线。大家可以看到说它相对的快很多。它相对的快很多，所以给初学者呢就方便非常多。因为其实这一边呢，好像说打灯光啊、rendering 这样的知识呢，其实是很深入的，其实是非常多知识要去学的。但是在这一边呢，它其实是做的蛮不错啦，就是讲说在给初学者呢会容易上手很多。所以这个是基本上我想要介绍的这个间的一个特性啦。当然，基础的东西呢，大家也是可以先过出一下，因为其实坦白讲，它有非常非常多的那个功能，所以用法呢跟上一个软件其实是很相似的。所以但是这个呢，同样的也是给如果说有兴趣想要画 3D 软件的东西，想要画那种 Minecraft 的那些物体的话，那么如果说还不懂的话呢，还是不会用 3D 软件的话呢，那么其实这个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啦。好，今天的介绍呢，基本上是到此为止了哈。请大家呢就是点赞、按 like 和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s 点开小铃铛。下一次有什么新的东西呢，可以再update大家了吗？好，现在就谢谢大家，拜拜。